牛肉干子，你要是吃多了再喝水的话，肚子就鼓起来了。哥，这雨下的正好。呃，现在下的不是雨，是金子。今天烤点牛肉干子吃吧。嗯。弟弟，你去拿铁碗，我拿肉来。嗯。网好嘞哥。嗯、呃，好嘞。开始烤吧。嗯。 香锅出来了，弟弟，快拿盘子。嗯。哇！吃上来那、这个，我先尝尝咸淡。哇、嗯，感觉上来那、这个，那个、啊、挺好。 哦、快快快快！最后一个，上桌，弟弟。嗯，刚烤出来的牛肉干，再撒点这个孜然，味道肯定没止了。味道没止了，弟弟。嗯，哥，这味道干，这都,都不知道。 弟弟，你看这牛肉干，三斤鲜牛肉能做出一斤呐、啊。看肉和肉之间有一个白色的膜，这才是真正的好牛肉干啊。嗯，牛肉干子这玩意儿特别顶饱，我一天啊一顿吃这个就行，这两个。哥，吃多了咋办？牛肉干子你要是吃多了再喝水的话，肚子就鼓起来了。哈哈哈哈。<laughs>